2018年第60届格莱美大奖获得者彼得将于3月底在洛杉矶举办2场音乐会。彼得已发行了超过60张专辑，为超过100部好莱坞电影电视剧谱曲，11部百老汇作品音乐制作人，获得了13次格莱美提名，2015年度美国著名音乐排行榜 Zoom Music Reporter 终身成就奖，2018年获得第60届格莱美最佳新时代专辑大奖。2018年第60届格莱美大奖获得者、白金唱片高销量钢琴家、作曲家彼得，在圣盖博大剧院举行2018全球巡演音乐会洛杉矶站发布会，并宣布于3月底在格莱美博物馆及圣盖博大剧院举行2场音乐会。圣盖博士市议员廖清河出席发布会。彼得创作的乐曲被选入了众多美国著名影视作品当中，其中包括《野生世界》《早上好，美国》《娱乐今晚》，以及深受大众喜爱的电视剧《如何失去了西方》《内战》《无尽的故事》《生态挑战》和约瑟夫·坎贝尔合作的《Mythos》系列电影《Sirius》《秘密通行证》等。彼得在美国、欧洲、日本及韩国举办大型音乐演奏会，并在世界各地著名的音乐大厅留下了他的琴声，其中包括肯尼迪中心、卡内基音乐大厅、华盛顿特区 JFK 体育场、丹佛 Red Rocks 圆形剧场以及纽约的联合国。在获得第60届格莱美大奖后，音乐家 Peter 彼得联手 WS International Group 2018全球巡演音乐会已拉开帷幕，这将为南加州地区的音乐爱好者们带来全新的音乐盛宴，在旧金山、圣地亚哥、洛杉矶等城市举办获奖后音乐会，5月将开启亚洲巡演，其中洛杉矶场音乐会将于3月30日晚在格莱美博物馆，及3月31日晚将在华裔社区圣盖博谷 Mission Playhouse。 大奖的啊，音乐人 Peter 能够来到我们的华裔社区，首先他来洛杉矶呢做这个演出第一场会在格莱美博物馆是非常有特别的一个意义啊，也可以很多音乐爱好者肯定会非常一个特别的经验。那么也有我们也有私人的这个参观另外就是现场的演奏。那么在31号我们会在圣盖博的这个大剧院来给我们整个亚裔华裔社区做一个音乐最高殿堂的一个享受吧，希望大家都能够来真正的现场来体验我们音乐大师的风采。环球东方记者洛杉矶采访报道。